后产生的这些暗沉啊、粗糙呢，还有敏感肌的问题都改善了很多，尤其是眼角跟嘴角这些显老的细纹呢，都被抚平了，就像做了医美一样哦。每一次改善这么多肌肤问题，真的是靠这瓶 Snova 胎盘素精华液，小小一瓶就含有 22% 的高浓度胎盘素原液，胎盘素的抗老效果非常惊人，肌肤的细致感真的摸得出来。除了胎盘素和草本萃取成分之外，没有添加酒精、香料、矿物油，一般肤质用起来都没有什么问题。加上它有前导的功能，可以加强其他保养品的吸收效果。每次我擦完 Snova 之后再擦化妆水跟乳液，都会觉得我的脸像海绵一样，很快就把保养品吸收进去咯。